近期乌军在赫尔松地区突破了俄军北线的防御，对其形成了前行攻势。因此，用进退两难、骑虎难下来形容俄罗斯的窘境，那是相当的贴切。而综合各方面形势来看呢，俄军似乎也很难赢下这场战争。尽管他们在向赫尔松前线大举运兵，那么如果俄罗斯战败会怎么样呢？那就不得不让人遐想了。毕竟冷战时期美苏争霸，最后苏联没了。这次的俄罗斯究竟是全身而退还是二次解体呢？别着急，咱们接着往下看。俄罗斯全称俄罗斯联邦，虽然它与美国的联邦制极其相似，但联邦之下的主权实体成分却是全球范围内最复杂的，没有之一。它包括了22个自治共和国、46个州、9个边疆区、4个自治区、1个自治州、3个联邦直辖市。不同区划也带来了很大的麻烦，联邦与区划之间的权力分割根本无法做到一碗水端平。例如，卡德罗夫领导的车臣共和国和有人口资源重镇之称的鞑靼共和国就属于自治共和国中权力比较大的，而相对的呢，则是达吉斯坦共和国这样的权力比较弱的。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在普京的部分动员令下发到地方后呢，一些较为偏远的区域以及权力较弱的共和国都不怎么愿意响应这样的动员。例如咱们上面提到的达吉斯坦就曾经爆发了反动员抗议，当地居民直接封锁了联邦高速公路，甚至警察向空中开火以示警告，都难以抵挡他们的抗议行动。那么表面上看似领土辽阔且统一的俄罗斯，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国中国呢？了解俄罗斯历史的朋友或许会知道，这实际上呢是100年前沙俄崩溃后的老问题了。当时的沙俄作为历史上有名的扩张爱好者，巅峰时期领土面积一度达到了2000多万平方公里。这时候问题就来了，人吃多了会消化不良。同样的，沙俄在吞下这么多领土之后呢，也造成了难以消化。在上世纪初，俄国境内的民族超过了200个，而这些民族之间的信仰和文化差异也很大，有的甚至还有血海深仇。例如咱们上面提到的达吉斯坦和车臣，在历史上呢就是世仇，因此想要这么多民族并肩作战，这是个相当麻烦的活。于是在1917年，沙俄内部爆发了2月革命，在沙皇被彻底推翻后，很多边远民族也跟着反抗。此后呢，俄国虽然短暂上台过一个克伦斯基政府，但由于他们看不清局势，想恢复之前沙皇在各地实行的行省制，因此立刻就激化了全省境内的矛盾。当时俄境内打着自治旗号的武装力量大大小小有上百支之多。在这一事件的前提下呢，经历了10月革命，执政的列宁就想着恢复以前的行省制度肯定是不行了，于是就按照着美国的联邦制也搞了一个半成品联邦。在通过武力平乱的同时呢，他号召各民族成为联邦领导下的享有高度自治权的自治共和国。但可能由于各地受沙皇压迫时间太久了，多数都有了创伤后应激障碍，例如乌克兰、白俄罗斯、亚美尼亚、阿塞拜疆这些战斗力比较强的民族都纷纷表示绝对不加入俄联邦。于是列宁政府只能退而求其次，以国家联盟的方式让这些拒绝加入的国家与俄联邦共同组成了苏联。也就是说，当时的苏联以及现在的俄罗斯就像他们最出名的玩具俄罗斯套娃一样，是一个联盟下有联邦，共和国下面还有共和国的奇特结构。这是因为如果列宁政府真要照搬美国联邦走分权制的路子，那么苏联整体的权力呢将会极大的削弱。这就是为什么大兵前面说俄联邦是个半成品。当然每个国家的国情不一样，所以也没有必要在这件事上费功夫。至于后来的事情呢，想必大家都知道了。苏联在斯大林铁腕统治下权力高度集中，不过呢，这和刚开始说的自治就不一样了，因此只能靠强人政治维持。一旦强人消失，那么就是碎裂的开始。1991年6月12号，国士无双叶利钦掌权的俄联邦通过了俄罗斯主权宣言，宣布俄联邦在其境内拥有绝对主权。同年年底，苏联解体。虽然名义上苏联解体释放了乌克兰等加盟共和国，但俄联邦内部的各个自治共和国其实呢也想效仿独立。那么我们回到最开始的问题，如果俄罗斯再次解体，会有哪些国家从中独立出来呢？其中最想独立的当属鞑靼斯坦共和国。苏联时期的鞑靼
国土面积6.8万平方公里，人口大约700万，紧邻着哈萨克斯坦。虽然面积不大，但是地形平坦，利于耕种，再加上自然资源十分丰富，因此经济实力不容小觑。但它作为苏联的2级加盟共和国，在经济、赋税、财政等政策呢是吃了大亏的。因为按照苏联的财政分配原则，鞑靼每年出产和税收的80%需要直接上交给苏联中央，另外的20%呢也不是自己的，还得再交18%给俄罗斯。因此留给鞑靼人支配的就只剩2%了，感觉一直遭受不公正的对待，加上苏联对于俄罗斯的一味包庇，争取独立地位逐渐成为鞑靼人的共识。1991年苏联解体后呢，鞑靼对外宣布了自己的独立，并且制定了自己的宪法，宣称拥有了自己的主权。但令他们想不到的是，曾经一度支持鞑靼闹独立的叶利钦，居然跳出来对鞑靼的独立表示坚决反对。与车臣问题一样，双方吵得不可开交，原因是他们被叶利钦耍了。此前叶利钦为了争取到鞑靼的全力支持，曾多次在公开场合提出鞑靼有自己的权利去选择自治和独立，也有权利决定以何种形式自治，甚至还公开扬言想要多少主权，等我上台就给你们多少。但后来的叶利钦呢，直接翻脸不认人了，被卸磨杀驴的鞑靼自然是很气愤。1993年，鞑靼派出使团前往莫斯科进行坚决抗议，另一方面呢，也集结国内的武装力量，想要效仿车臣进行武装暴动。甚至当时的鞑靼总统沙伊米耶夫为谋求独立的外交和经济政策，还曾以元首的身份出访匈牙利，与匈牙利签订了1993到1998年经济合作条约。根据该条约，鞑靼将每年向匈牙利提供150万吨原油，匈牙利则向他们提供工农业产品。同年还举行过脱离俄联邦的意向性公投，结果呢是61%的人支持独立，因此鞑靼拒绝在俄联邦条约上签字。然而在鞑靼局势不断紧张的情况下呢，第一次车臣战争爆发了，一瞬间鞑靼改变了主意。1994年2月15号，俄联邦和鞑靼签署了条约，至此鞑靼放弃了独立。不过虽然表面上鞑靼放弃了独立，但背地里的独立意愿还是很强烈的。例如在2016年普京2次上台后，曾经要求加盟共和国总统的称谓更换成联邦主体负责人。虽然看似只是一个小小名称的变更，这里面蕴含的意味却很丰富。迫于普京的权威和掌控力，各加盟国代表虽然内心不太情愿，但仍然纷纷投了赞成票。就在大家都以为法案即将顺利通过时，有一个加盟共和国代表却起身表示了明确反对，并且一针见血地提出了该法案违反了宪法，不应当被通过。至于这个敢做刺头的加盟共和国，不是别人，正是鞑靼。同样呢，在鞑靼东边也有一个共和国，尽管在俄联邦条约上签了字儿，但有严重保留，它就是巴什克尔托斯坦共和国。由于这个共和国境内呢，石油以及其他矿石资源丰富，当时的巴什克尔托斯坦在条约附件中特别要求，他们国家地下的矿产、自然资源和其他资源是他们自己的财产，而并非俄联邦。如果利用这些资源，应该由共和国法律和双方协议来协调，并且巴什克尔托斯坦还宣称，除了自愿交给联邦的权利外，它是国际法和对外经济关系的独立参与者。至于车臣共和国，大家都知道，直接选择了干仗闹独立。俄罗斯发起了2次车臣战争，以沉重代价才收复了这个刺头。大兵之前专门做过一期关于车臣的视频啊，感兴趣朋友可以了解一下。总而言之，在苏联解体后的最初的10多年中呢，俄罗斯一直存在2次解体的风险。这种风险呢，直到普京发动第2次车臣战争，甚至直到2008年的俄俄战争后，才有所缓解。而这种缓解的原因呢，主要是叶利钦和普京政府对各自治共和国根据其实力做了不同程度的权力让步。例如普京对车臣给予了放宽，才有了这次俄乌战争卡德罗夫带着自己的车臣武装上俄战场效力的奇葩景象。而另一方面呢，则是俄联邦在2次车臣战争以及2014年克里米亚危机中暂时震慑了各个自治共和国，而普京也正是抓住了机会，试图进一步的削藩。例如他一上台就推行了联邦管区制度，将全国划分为8个直属中央的联邦管区，其他的联邦主体无论是州、直辖市还是共和国，都要听从联邦管区的领导，制约了各个自治共和国。
紧接着则是前面提到的，普京在2016年规定，要求各自治共和国的领导人不能再称总统了，各国宪法也必须修改与联邦宪法相抵触的部分。这时候从表面上看，普京是基本重新摆平了国内各自治共和国的山头，但是我们不难发现与叶利钦时代试图和各实体达成妥协不同，普京采用的更多的是武力，用战场上的胜利以及自身的强人形象来镇服诸国。不过呢，战场上得到的也很容易在战场上失去。目前俄军内已经有很多不好的趋势出现，其中的关键呢，就是俄军多个分支之间开始出现裂痕。因为现如今的俄罗斯武装力量中，除了传统的三军外，在前线活跃的还有国民禁卫军、车臣武装、瓦格纳雇佣军以及卢甘斯克和顿涅茨克民兵。其中除了卢顿两州的民兵外呢，其余3个都是普京亲信下属的武装组织，也就是普京可以控制的准军事力量。在战争顺利的时候呢，这一切都还好说，但是如果出现了战败的情况，那么就免不了相互甩锅了。例如咱们开头提到的，目前俄军在俄乌战场上接连失利，还有此前我们已经看到小卡德罗夫曾经公开对俄军进行指责，这其实也是俄军军事力量又开始山头化的信号。现在我们回头再看呢，你会发现2008年谢尔久科夫提出的营级战斗群并不适合俄乌战争，在镇压国内叛乱方面呢，或许会是一把好手。当时因为俄罗斯并没有想到他们还会打大规模战争，现在俄军的作战能力恐怕很难应对大规模大纵深的交战。而回到刚开始的话题呢，无论俄军这次能否在战争中取胜，可以肯定的是，俄内部的隶属于普京的武装力量都会扩大权力。而类似布里亚特共和国、达吉斯坦共和国这种以少数民族为主体的国家，在这次战争中出力很大，伤亡也最重，对于俄联邦的关系只会越来越恶化。当普京无法掌握政局或者身体有异样的情况下，那么接替者很可能无法控制他们的反叛情绪，毕竟强人很难再出现，届时俄罗斯很大概率会再一次解体。好了，今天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各位朋友对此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讨论。我是大兵，我们下期视频再见。